零成本解决特斯拉的异响。在过颠簸路段的时候，特斯拉的后排召唤这里也是一个异响的来源啊。我们来听一下声音。有一部分来源呢，就是这个牌照跟这个底座这里相碰触，这种是比较少的，但是更多的是这个黑色的这个牌照换底座跟这个车漆这样子接触。好，我们把这里掰开来，可以看到这里有磨损的痕迹，还是挺严重的啊。因为我的车开了2年了，该哪里磨损都已经可以清晰的看出来了。好，接下来把这个长的这个海绵条，我们这样子背面背胶朝上贴在这里。好，把这里抬起来一点，这里塞进去，再把上面抬起来一点。把这个多余的这个胶皮我们把它撕掉，这样就装好了，还是非常简单的，这样就不会有异响的。如果有些车牌照变形比较严重啊，把牌照跟牌照框底座这里进行这个磕碰的话，那我们也可以把海绵垫放在这个牌照中间，把它贴起来，这样的话，这样子就不会有异响了。现在中间夹着海绵条，底下也有海绵条啊，这样就一点声音都没有了。非常的爽。